怎么办？烦恼不敢说出来。No, no. 欢迎你来到博远哥哥的秘密屋，分享快乐和痛苦。Yeah! 别害怕，把问题和烦恼都说出来。别害怕，大家陪你一起想办法。嗨，你好，我是博远哥哥，请问你叫什么名字？我叫杨雨欣。雨欣，雨欣你好，你今天来到博远哥哥的秘密屋，想要跟我说什么烦恼？有一次在上台的时候，然后因为有一度就太紧张，然后结果忘词，好险是别人提醒我，然后这件事情一直在我心底里面，让我觉得有点丢脸。啊，是哦。可是后来你下来之后，你的同学有怎么说吗？他说。你怎么了呀？你是因为太紧张还是怎么了？我说对，因为我第一次就是这样子的体验，所以就太紧张，然后结果就忘词了。那有人因为这样嘲笑你吗？没有。所以是你自己觉得很过意不去。对。所以你想要问博远哥哥什么？你有像我一样有这种困扰吗？因为我明天又要去彩排了。又有新的要彩排了，对。然后你又觉得说上一次那个事情很紧张，所以会更紧张。对，因为这是之前是演一个角色，这是要演两个角色。啊，是哦。好，所以你现在又要面对到新的挑战，你怕你会以前的事又重演一遍。对。嗯，那我先体验你的心情好不好？好。好，那可以把手伸出来喽。哎呀，哈！体验时间要到了，我现在要来体验小鱼的心情。这一次扮成灰姑娘了，哦，要演舞台剧，好好。哦，哇，台下也太多人了吧？他们这样窃窃私语，是在说我演得不好吗？姐姐，仙杜蕾拉，来帮我整理头发，绑个缎带。是，姐姐。仙杜蕾拉，快来帮我整理衣服，我拉不到拉链。好，好，是，姐姐，这里。快点！哎呦，快点！再晚就赶不上舞会了。妈，我能不能够？跟你们一起去参加舞会啊！我们快要来不及了，别来乱啊！我下一句是啊，我换一个衣服，十分钟就好了，可不可以等我一下？啊，还要十分钟啊？嗯，谁要等你啊？哎呀，你看看你自己这么脏，还是不要去舞会了啊？我。糟糕，我下一句台词是什么啊？怎么办？我好紧张哦！昨天明明都练习好了。天哪，所有人都在看我了。他是不是忘词啦？现在是怎样？女主角忘词，太扯了吧！踢功杯啊！我昨天明明就练习了这么久，为什么今天一上台还是这么紧张？好尴尬啊！小鱼遇到这种状况，还真的是不知道该怎么办才好哎。相信你们或多或少也有这样子的经验哦。小主播们来讨论喽，欢迎。博远哥哥好。小主播们好，来喽！就是今天要来讨论关于上台紧张然后犯错的这件事情哦。嗯，刚才小鱼她怎么了？她演灰姑娘的时候忘词了。对，那个时候真的是不知道怎么办，而且啊，上台就是这么一回事。有的时候你准备好了，但是一上台的时候，脑筋就嘎啦一片空白。尴尬了，尴尬。那我们现在呢，请你们四位来试想一下哦，如果上台了之后，然后忘词了，这个时候你的心情是什么？我们这边有20个情绪，那这20种心情呢，在我们人类的生活当中出现都是很正常的。哎，这个时候你们会是什么心情？选一下。博远哥，我先好了。好，试躺来。好。
我觉得我应该会蛮丢脸的。哦，不是蛮，是很。对，因为台下那么多观众，我一定会觉得很丢脸啊，而且词又忘了，就不知道表演要怎么进行下去。哦，而且接不下去，那丢脸是一个什么样的感觉啊？丢脸哦，就觉得。干脆挖一个洞把自己的头埋起来。哦，好像是哎，跳到洞里面比较快。对。哎，是丢脸的感觉。如果是我，我也是。你们三个有这种感觉吗？有。也都有这种感觉。好，谢谢世堂。那其他三位除了丢脸，有其他感觉吗？我觉得会愧疚。哦，那些愧疚对谁？对所有人。观众们。尤其就是特别是那些跟我一起演的那些人，因为我的关系会delay到整个，就是整个演的戏剧的品质。对对对。而且这是一个很负责任的想法，因为你自己一个人忘词，整个戏就会被别人说好像没那么好。嗯。啊，是这样子。那你愧疚他们，这是第一个想法吗？嗯。那可是愧疚了能怎么办？然后我就可能会一直不知道怎么办，然后结束之后就会一直道歉。哦，好像也只能这样子。对，好，谢谢纳西。愧疚跟丢脸，怡琳你呢？我的话可能当下会觉得很焦虑吧。又是焦虑？你们都很理解焦虑这个情绪吗？焦虑是什么样的感觉？就是你不知道能怎么办，然后还有一种完蛋了，完蛋了，现在到底该怎么办？有200个人在看我，怎么办？然后你就忘词，然后就会很，就是你就呆呆的站在那边，然后你也不能。你也只能拼命的想你要讲什么话。哦，那焦虑在你的生活当中是很常出现的心情吗？焦虑好像还好，好像还好。但是面对这种突发状况的时候，会突然的很。对。OK， 好，谢谢怡琳。最后，孟轩，你有第四种心情吗？应该会很委屈吗？委屈什么？因为我背好台词啊，我已经习过了、啊。我觉得我就是我自信满满的上台，但是上台然后对上台然后就忘记，然后脑袋就是一片空白，然后他就是很不听话，然后再就是头脑爆炸的一个状态。是哦，来，你们四位都有这种心情过吗？嗯，很想哭哎，很想哭哦，对。既丢脸又委屈，对，然后又有刚才你选的是焦哦愧疚跟焦虑，这四种你们都会掺杂在一起吗？好像都有，会，对，都会掺杂在一起。但是今天呢，真的要来好好谈论的是有关于紧张这件事情。因为一定是紧张才会弄到你脑袋空白，对，空白了之后才会弄到你很委屈，对，是不是？所以这个紧张到底是怎么来的呢？除了上台你们有紧张过吗？有。可是你们四位已经是小主播嘞，小主播经验感觉很丰富哎。什么情况之下很紧张？自己没有准备够的时候就会很紧张。哦。上台前的时候会很焦虑，想说我等一下上来会不会忘词，然后就要赶快再把我自己的稿子再顺一遍，然后心安的上台就不会那么紧张。每次要播报新闻的时候，是不是都是这种感觉？对，世堂也是。对，因为我其实本来很比较不擅长背稿子，那如果要一直背稿的话，有时候对我来讲就会有点困难。像我前几次录小主播的时候，我还是觉得对这件事情我还是有点困难的。哦，而且有愧疚吗？对，蛮愧疚。因为大家都在等我，对不对？孟轩，你呢？我是通常真的会愧疚的时间是，就是刚刚说的没有背好稿子嘛，没有背好稿子，然后时间又到了，你应该要上台，你一定要上台，不然比忘词还更惨，就是这整个都没有办法进行，所以你一定要就是硬着头皮上去，但是你又没有背好稿子的状况下，你就会很紧张，然后你会想说这一次就是一定要把它录好这样子。OK， 没关系。犯错总是会有的嘛，但紧张这一个情绪呢，真的很值得让大家来认识一下，因为认识了之后才会了解，了解了才能解决，对不对？我们就先来看一下，到底什么叫做紧张的情绪。紧张是一种原始情绪，当令人紧张的事件发生，例如上台报告，
世秋接收到讯息后会直接送往前额叶思考和杏仁核反应，当前额叶还来不及做出正确判断，杏仁核立即反应，把紧张的情绪传达给脑内的下世秋。下世秋接收到紧张讯息，下达指令给脑下垂体，这时脑下垂体就会命令肾脏上方的肾上腺分泌肾上腺素，此时人就会开始心跳加速，呼吸变快，提振能量，凝聚注意力来应付压力。但如果紧张过度，下视丘反应剧烈，肾上腺素分泌太多，可能会导致脑内拥塞，反而使大脑宕机，造成一片空白。哇，原来这就是紧张的情绪。请问你们四位紧张的时候，有人会想要上厕所的吗？没有，没有，没有。好像有哎、欸。有。嗯。你默默的点头了，所以你什么情况之下会有这个感觉？可是我上厕所是又紧张，然后喝太多水。哦，是因为这样子 ，OK， 好，反正紧张呢，它是有分一些不同的状态的。我们先来看一下，你们手上都有板子，对不对？嗯。等一下我会出题目，这个题目如果你觉得是，就在是那边打勾；啊，觉得偶尔的时候才在偶尔打勾；啊，觉得我没有发生过这样的事，就打勾否 ，OK 啊？好。好，我们先来看一下第一题。准备上台的时候，通常你的反应是怎么样呢？来，第一题是。我会拉肚子，或者身体不舒服的现象出现，有吗？第二题是，我会反复的思考事情，以至于我没有办法专心，然后专注在手上的这些工作。再来，我会胃痛，或者是胃纠结成一团，很不舒服，紧张的时候哦。来，接下来第四个，一些事件可能会产生不良的后果，然后会让这一些经历呈现在我的脑海里面。听得懂什么意思吗？什么意思？就是例如说，曾经小鱼他这样子忘词了、嗯，所以下一次在表演的时候，他一上去，然后这些东西他就一直跑进来，该怎么办？好，好来，接下来第五题，我会紧张的来回踱步，会这样。干不？没。你那样说，我好像会。那一直抖脚算吗？我觉得有一点算。好。哈。对。好。对，因为那也是不安的成分。哦。好来，再来是。我会挥之不去那些令我紧张焦虑的想法，以及需要面对的情况跟后果。看得懂什么意思吗？有一点看不懂，就是那一些很紧张、很焦虑的想法，你做什么事情，它就是一直在、一直在、一直在、一直在，然后你挥之不去，然后你就一直想到说，完了完了，我等一下又要忘词了，然后就真的忘词。有人是这样，有人不是这样。好。小朋友，你上台时会紧张吗？你曾经观察过自己紧张时身体或心理会有什么样的反应呢？刚才这六个问题仔细思考一下，跟着小主播一起来发现自己是属于心理型或者是生理型的紧张个性。不孕哥哥还有好方法来教你怎么舒缓紧张情绪哦。这一个表格我们填完之后会发现什么事呢？来看一下，如果你的一三五都填是比较多或者偶尔比较多的话，你就是属于生理型的人哦。面对紧张这一个情绪啊，你很容易会有一种胃很痛，然后会有想要拉肚子等等的。那这个时候要怎么排除你的紧张跟这种不安的心情呢？你要去游泳、慢跑或攀岩，就是做这一些肢体类的活动，或者你可能没有什么时间了，你就是跳一下，或者是做操。这样子都可以稍微舒缓一下你的情况哦。OK， 现在目前看起来小主播们只有怡琳稍微是比较生理一点点的哦。那接下来其他的三位，你们就是属于这个二四六，你们都是是或是偶尔的人，你们是属于心理型的。对于紧张这一件事情啊，你的心理压力会很大，不知道该怎么办，对不对？这个时候呢，你们就可能需要让自己的脑袋去想一些别的事情，例如你来写作。你就在紧张的时候，赶快写首诗吧。对，我有时候会写一下。做点别的，有关于脑袋的活动，对你来讲可能会是比较好的哦。你可以绘画、听音乐、看电影啊、阅读啊等等的。在这个时候才能比较让自己的心静下来。你们三个有试过这样的方法来消除紧张吗？有，我比较尝试那个阅读喜爱的书，像什么意思？那什么时刻阅读？因为我平常时间比较少嘛，所以就挑比较空闲的时候。可是紧张的时候，你有试过阅读吗？
是有了，但是我紧张真的没时间，我就是随便画一下，就是画一下消除我心里的压力。哦，可是如果紧张这件事情，刚才听你们四位的分享，感觉都是如果你没有准备好才会紧张，是吗？嗯嗯，有时候准备。那准备好了呢？就会很想要跟大家分享。哦。所以紧不紧张跟你准不准备好其实也是有关系的。对，因为你没准备好，你的心就感觉悬在那边。嗯，对。哦。不知道上台会不会出什么状况，因为我没有备好，不敢表现。这一些不好的经验也都会影响到我们的表现哦。可是其实要做这个工作，你必须就是得面对很多这样子的情况，对不对？我们也有去访问了一些名人，他们也有一些消除紧张的小方法哦。我们一起来看一下。我刚开始学魔术的时候，每一次要上台表演的时候，要面对台下人群的时候，我都非常紧张。可能从小就特别容易因为重要的事情紧张，像我很容易流手汗，紧张的时候话就会讲不好。那其实这些问题都是对魔术表演很不利的。然后就慢慢经验累积之后，我才发现为什么会紧张，是因为我练习跟彩排不够。那彩排的时候，我就会把它当作好像我真的在表演一样，我就可以去适应那个感觉，然后把自己该练的东西练到100%。重要表演的时候，我都会带一只我很喜欢的手表。有几场表演特别好的时候，那样东西刚好在我身上，我就会记得那个感觉，那个东西可以带给我安全感。那有的时候，或者是上场前，也许我学生、我助理，在旁边的话，他们会让我安心吧，因为他们在家都彩排好了，知道该帮我准备什么。平常呢，如果说我觉得心情不好，或者是觉得压力比较大的时候呢，我会让自己心情平静的方法就是去跑步，去做有氧运动。那为什么会选择有氧运动呢？因为其实我们在做有氧运动的时候，我们的大脑会分泌一个东西叫做脑内啡。脑内啡呢，可以让我们的身心灵都变得很舒缓。然后呢，我也可以在跑步的这段期间调试我的呼吸，然后甚至思考很多很多的事情。所以呢，虽然这个是运动，但是却可以让我的心情变平静。要回到平静的感觉，其实身体找到放松的那个感觉是很重要。我觉得平静是会被感染。以前有一次爬山到宜兰的松罗湖，整片湖它就像是在梦境中出现的，有水声、风声、鸟叫声，然后还有那个很清新的空气，那个经验是我觉得很放松的时候。所以当我譬如说以后赶时间啊，觉得很焦虑、很紧张的时候，我就会把这个画面，就用自己的想象力啊，再回想一下，然后那个平静的感受就会慢慢的、慢慢的，就是回到我的心里面。苏打绿有一首歌叫《你在烦恼什么》，它就是我在面对很多情况下，我会问自己说，到底在烦恼什么？如果要恢复到平静的心情，最好的一点一定是，当然自己要做好准备，然后要设想到所有的情况、所有的状况，让自己都有办法去应变。那我还有一些情况是，会去找人聊天，然后或者是自己出去走一走。然后甚至去散个步啊，骑个脚踏车啊，然后去让自己心情换个环境，让自己心情平静下来。哇，你看这些名人也是人，对不 对？他们也会很紧张的。他们这几个小方法，你们觉得哪一个对你们来讲比较有用？那个想象大自然的画面对我来讲应该会比较有用。我也觉得哎，还有呢？我是找人聊天吧，转移注意力是不是？其他两位呢？我觉得。我可以爬山去运动一下。你说我快要上台了，刚爬山。对。前一天可以爬山，对不对？好，再来呢。我觉得能让自己定下来的方法都很好。什么都好。对，什么都好。只要定得下来都好。我自己的话嘛，通常会深呼吸。然后深呼吸，然后那个心还会这样，砰砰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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不知道该怎么办。然后我那个时候就会想着啊。这个感觉紧张跟兴奋很像，对不对？你很兴奋的时候也会这样砰砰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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对不对？所以呢，我就把我自己想象的兴奋，我会念出来，我说我好兴奋哦，我好兴奋哦。这是我的魔法小咒语哎，我都会跟别人讲说，哎，我现在很兴奋哎，我现在很兴奋哎，然后这样就会让心跳不会这么的剧烈这样子。那紧张既然我认为跟兴奋差不多的话，所以我就可以一直跟人家讲，透过这样子催眠我自己，我没有紧张。上台可能就会好一点了。你们呢，有没有小方法可以跟大家分享？我的话其实就是因为我如果没有准备好，我一定会紧张，所以我就是在上台前，我要就是先练过很多遍，然后确定我自己就是
稿子都背得很熟了，然后就是都做完准备了，我就是不会那么紧张。嗯，当然做足功课才是最重要的咯。我觉得你在上台之前，你可以，因为刚有讲嘛，生理就是心理里面会有，如果你之前讲错话，然后你这次又要上台，你可能会就是想要之前回忆，你就把每一个表演都切开，你就想这是一个独立的表演，跟上一个表演没有任何的关系，下一个也没有，所以即使你就是你就专心做好这件中间这件事情就好了。那如果你感到压力的话，你可以去说不定打个游戏，然后或者是找个人聊天，听个音乐，这样都只要几分钟而已，然后这样就给自己减压一下，不然其实你压力大，你表演也就是不太会好啊。如果觉得我都已经准备的蛮充足的话，那但是我心里还是会很紧张的话，我其实会也是因为我是刚刚说的那个心理型的嘛，那我也是会看一些书啊，看到表演前开始，我就会让自己心里平静下来，沉浸在书的世界里面。啊，然后上台再说。对，这样比较快。像我的话，如果我真的准备够的话，我是比较不会紧张。可是如果你真的准备不少的话，我其实是那种很容易紧张的。所以我都会就是先闭眼睛，然后让自己静下来，然后是你打开眼睛的那一刻，就是哦。要重新开始的那种感觉。OK， 其实没有一个人的方法是绝对最好的，也没有一个人的方法是不好的，只要能够让你平静下来，就像娜姬说的，都是好方法。只不过呢，刚才小鱼啊，他的这一个经验呢，会让他往后会很害怕表演。可是小鱼，我以过来人的身份跟你说，你就是一直去表演，一直去表演，总有一天你也会跟我一样，可以这样自然的站在舞台上的，好不好？那刚才小主播也提供了很多方法，名人也提供了很多方法，我们也解析了紧张的情绪给你听了，希望对你有帮助哦。那如果正在看电视的你，心里面有一些小烦恼，不知道该对谁说的话，也欢迎你来博元哥哥的秘密屋跟我说。我们每个礼拜一准时开张哦。出来